所以两者之间的力量都不在一个层次上面。所以在强大的天星法身之力也仅仅是在主宰之内。在那片空间中，双方的力量对拼到极致的时候，那数万丈的3道天星法身的手臂上竟然出现了一道细微的裂纹。随着裂纹的浮现，很快那冰魄金针的力量更是暴涨起来，任何事物都无法抵挡住这等来自准神的攻势。紧接着冰魄金针的越来越强大，直接金光一闪间，彻底的击垮了那3道法身巨拳，以极快的消散速度溃败而去。天星法身的身躯都是一震，他们的黑色天星都是在此刻有着一瞬间的停止，然后巨大的手臂竟然硬生生的被冰魄金针的神圣力量所彻底的击碎而去。天星法身竟然在这一回合之间就被对方给断了一只手臂，简直就是不敢相信。这怎么可能？青衣男子等人都不敢置信的瞪大了目光，望着那断了一只手臂的天星法身，心头都是一颤。狼牙哥，我们一起施展从传承那获得来的最后招式吧。此时那矮小的少年发出稚嫩的声音，对着青衣男子说道。青衣男子无奈一声，也只能如此了。然后转头对着身边的2人再次出声道：少昌、玉瑞，那么我们就使用那一招吧。望着眼前还在议论着什么的3人，使者有些不耐烦起来。3位蝼蚁说好了吗？天星界的青衣男子以及少昌和玉瑞2人吐出一口精血，然后在精血中注入可怕的世界之力，一股可怕的力量旋即进入他们的体内。这股力量开始蔓延至他们3人的每一个部位中，最后这股力量都凝聚在他们的眉心之处，旋即一道圆形的印记自他们的眉心处浮现而出，散发出神秘的力量。青衣男子的目光与其他2人对视了一眼，然后化作流光，直接冲进3座天星法身的眉心中。随着他们3人融入法身之后，法身的眉心上也同样出现了圆形的印记，然后很快3座法身各自立于一方。第一座的法身圆形印记中射出一道光芒，直接进入另一座法身的眉心处，而第2座法身的眉心射出另一道光芒，直至第3座法身眉心，犹如是一种阵法。完成一系列的操作之后，3座天星法身上竟然浮现一层金光，随后数万丈的法身被这道金光笼罩，看不清法身的面貌。在这3道金色光芒的移动下，竟然碰撞在了一起。金色光芒照亮了这片天地间，并且在这光芒之中，竟有着比之前更加强大的法身力量滔滔不绝地奔涌着。这是将3座天心法身融合。牧尘此时便是感应到一股特别强大的气息，这种气息与自己融合原始法身的时候极其相似。难道他们也有融合法身的功法？使者的面容在此刻都变得有些异常凝重，因为他感觉到一股非常强大的法身气息在那道金光中渐渐成型。在这片天地中充斥着无比可怕的法身气息，这股气息远远超出了最强主宰巅峰的层次，已经无限接近于准神境的那层次了。随着一声巨大的声响，金光瞬间消散而去，待得光芒散去后，一座万丈高大的巨型法身竖立于天地间，犹如是这片天地中的帝王一般，散发出极其可怕的气息。3座天星法身竟然真的合体了，这力量恐怕足以达到了一个新的高度，所以就算是使者也不敢有轻视之心。真的成功了！感受着这融合之后的天星法身，青衣男子的声音先行传出，然后融合后的天星法身巨眼透着恐怖的凌厉之气，下一刻法身的身躯上便是有着可怕的法身之力在凝聚。天星法身直接抬起自己的一臂五指并躯凝聚成长，随后一股可怕的能量由法身中的天星里散发，以肉眼看得见的圆转轨道开始一道接着一道顺着手臂传出。这些强大的能量圆转到5个巨指间的时候，5道光点浮现而出。就在这5道光点浮现在指间的时候，天地之间的气流都开始激烈的涌动起来，瞬间雷霆之云在天际上响彻。最后5道光点没入手掌心之内，涟漪光圈以掌为中心向四处传荡而去，一股前所未有的恐怖力量酝酿而出。五雷轰天掌，随着一声暴喝，天星法身的手臂上直接爆射出一道带着狂暴雷霆的巨掌，伴随着巨掌狂暴的攻势，四周的雷霆之力开始纷纷炸响，纪元遗迹都变得像是末日的景象一般，令得众人都是惊叹无比，就连牧尘等人都是有些惊异起来。这3合1的天星法身竟然施展出的力量能够达到这种程度，就算是牧尘的定力都有些异常起来，这股力量可不比原始法身弱，所以刚刚的这一掌所散发出来的能量足以撼动整个世界。神器联盟的使者眼眸微微一凝，这道巨掌的威力非常的强大，令得他都不敢保留之力，旋即催动出神圣的准神之力，化成一道防护罩，雷霆炸响间直接轰击在了这道防御罩之上，可怕的冲击波席卷开来，空间都是震动崩塌而下。使者立于防护罩之中，显然刚刚的碰撞让的身躯都向后退了几步，巨掌的力量依旧强大无比，那等攻势只增不减。而且就算是使者的防护罩上的能量很神圣，但是在雷霆的轰炸之下，防护罩都变得虚虚实实。使者见状有些难以置信，这3座天星法身合体之后竟然可以达到这等程度。双方僵持了片刻之后，使者的身影急速暴退，随后双手结印，在双手之间有着神圣的能量急速的凝聚，天地间也彻底的瞬间变色，狂暴的能量在遗迹之中肆虐，其中的力量凝聚到极致的时候，双手之间的那处空间出现了一道黝黑的圆点空间，圆点中蕴含着那股神圣不可侵犯的神之力量，足以毁天灭地。在众人那无比震撼的目光注视下，一道强大神圣的光辉自那黑色圆点中瞬间爆射而出，射穿了天际之上，爆发出来的力量声势极为的惊人，一道从天降下的巨大光柱直接对着那融合后的天星法身狠狠迎了上去，光芒爆裂，
这次的对碰足以撼动天地，光柱击在了巨掌之上，而天星法身的万丈身躯都不断的后退着，大地都被后退的天星法身划出了深深的2条沟壑。大约过了数百米后，天星法身的身躯还稳固了下来，抬起头望着这道光柱，刚想反击的时候，这道光柱发生了巨变，光柱的体积开始无限的放大，最后直接将天星法身笼罩在其中。在使者那狰狞的目光中，这道光柱中神圣之力飞快的运转，不断的侵蚀天星法身的巨大身躯，一股毁灭之气直接覆盖在天星法身之上。下一刻，就算再强大的天星法身也彻彻底底的被攻击出1道、2道、3道的裂缝。随后，整个天星法身的身躯在这股神圣之力的催动下，咔嚓一声再度碎裂。随着天星法身的碎裂之后，天星界的3位身影瞬间爆射而出，重重的摔在了地方，一口鲜血直接喷了出来，身上传来无比虚弱之感。看来刚刚的对战已经耗尽了他们的所有力量，这道神迹之下无人能够撼动，这也是使者最强的招式。如果能够对抗神迹的力量，也只有相对的神方可与之抗衡。还有谁？使者一声厉喝道，声势浩荡无比，一句还有谁尽显实力之强。这里能够有机会与我抗衡的也你们天元界了，你们还不上？使者的目光看向王熙等人身上，一股冷寒之气从他们的身上蔓延。既然人家都把话说到这上来了，他们身为第2等级之首的天元界自然不能退缩。王熙的目光思索争斗间，终于做出了一个决定。天元界的众人此时身上散发出可怕的波动，这一战又是一触即发。就在王熙等人脚步即将迈出的时候，身后传来一道声音：神器联盟的使者，我萧炎来与你争夺神火之战吧。我修炼火道，这道幻虚神火我也非常的需要。萧炎的声音传入每个人的耳朵中，在众人吃惊的目光中，萧炎脚步迈了出去。众人的眼神惊异无比，对着萧炎投来，因为萧炎的实力仅仅是大主宰巅峰，就算有着诸多强大的底牌，也不可能是这位使者的对手。更何况，就算是强如天元界的王熙以及天星界获得强大的法身传承，都不是使者的对手。难道这来自千元界的第3等级大界的萧炎还有什么后招？众人都想不明白起来。而萧炎的身后，灵动沐尘开口道：萧兄，我们一起上吧。萧炎可以看得出来灵动与沐尘的不解，但是还是站在兄弟的身边，增加一丝可以与之对抗的力量。兄弟之间不需要说太多，只要兄弟需要自己，那么他们便永远的站在兄弟的背后。萧炎、灵动、沐尘3人自继拜天邪神以来到如今，已经经历过很多的生死之战，所以3人间已经形成了一种默契。萧炎微微一笑，并没有多说什么。做兄弟有些话不需要说。3人并肩而立，手中的武器散发出无尽的威能，犹如是神器一般。此前修炼的时候领悟出新招式，今日便用你来试一试他的力量吧。灵动眼神一凝八道，祖符尽显而出，在周身环绕间散发出可怕的多种属性之力。下一刻，黑色的祖符也是出现在其眼前。这道祖符正是时间祖符，随着时间祖符发加入，在灵动的周身更是爆发出极为惊人的波动。9道符祖竟然可以强大到这种程度。萧炎与沐尘2人同样感受到了9道祖符的力量，心中暗自赞道。灵动将9道祖符投入自己的双手之间，而后出现了一个神秘的星空世界。星空中9道力量开始相互的相融，又相互的分解，非常之诡异莫测。而就在灵动酝酿极强的招式时，沐尘看着手中的大虚弥圣住所散发出来的世界之力，意念一动，催动一气化三清的功法，召唤出数万丈的3道原始法身。其法身上金光外露无比的神圣。此时天星界的几人便是看见沐尘竟然也是一位修炼法身之人，心中有些吃惊，因为沐尘所施展的法身与他们天星界的天星法身不同。那是什么法身？竟然有一股古老的原始波动。青衣男子目光直直地盯着竖立于空中的3座原始法身的万丈身躯。原始力量？难道那是原始法身？矮小的少年名叫少昌，立马惊呼道：“原始法身！”在少昌说出沐尘所使用的法身后，3人的腰都是直了起来。就是那传说之中的大咒神物原始法身。但是不对啊，虽然这3道法身上有着古老的原始力量，但是其力量似乎还没有达到原始法身的真正力量。名叫玉瑞的男子有些疑惑好奇的道：“或许此人还没有激发原始法身的真正力量，一旦激发，可获得真正的原始之力，可不是此人现在的实力能够驾驭。”青衣男子分析的条条有道。沐尘将3座原始法身的力量灌入大虚弥圣柱之上，原本散发着磅礴的世界之力，再灌入原始法身的力量，使得大虚弥圣柱更是提高了一个极致。其中的2道恐怖力量相互相融，一道是世界之力，一道是原始之力。这是我晋升主宰境后所创的新技能，我称它为大虚圣能。大虚圣能的力量无比的恐怖，其中有原始法身的力量，也有着磅礴的世界之力。在这2道恐怖至极的力量融合下，那么施展出来的力量足以所向披靡。在沐尘凝聚好大招之后，灵动也在同一时间将新技能完整的呈现出来。这一新招式，我称它为逆转大乾坤。灵动感受着无比深不可测的神秘星空，嘴角自信的一笑。这一招的威力可比大乾坤强大太多太多了。望着灵动和沐尘的新技能，萧炎一笑，这2股的力量竟然远远超出了此前的最强之力。大乾坤与太初丸或许还真的有机会真正的抗衡使者的那准神之力。见到如此可怕的能量波动，神器联盟的使者当即出现了一丝忌惮之色。能够让一位准神都出现这样的忌惮，
足以证明逆转大乾坤和大虚圣能达到了前所未有的新高度。而萧炎立于灵洞和沐尘的中间，一股焚神之力自体内催动绚丽的地炎之火出现在天地间，炙热的温度瞬间弥漫而开。众人面面相觑，感受到如此可怕的能量波动，心中无比的震惊。这3位皆是来自第3等级千元界的守护者，可爆发出来的毁灭力量竟然不比第2等级的那些守护者弱。天元界王熙等人的眼眸都是微微一惊，这还是他们3人所施展的力量吗？这也太强了吧！王熙深吸了一口气，显然有些震惊与不敢相信。现在就算是他都有些忌惮他们3人的合力进攻。一火焰，一祖符，一法身，3人皆是修炼不同属性的力量，但是他们所修炼的力量属性无疑不是大咒中那些神物属性的罕见力量。这3人有点意思。白色莲花之上的那位白发老人望着萧炎3人的强大攻势，心中暗自道：见到萧炎也将毁灭炎神再度施展出来，一股有着毁灭世界的恐怖火焰之威充斥整片天地。哼，装腔作势！我现在就让你们知道准神之力的神圣之处，与一位准神作对就是最错误的选择。使者一声冷哼，虽然这么说，但是他的心中在此刻也感受到了一股令他都忌惮的恐怖强大的气息。使者一咬牙，直接将自己的所有力量旋转到极致，再度施展出他那最强之力——神技聚天光。这一招曾经击败过同等境界的准神，所以不管萧炎等人施展出什么强大的招式，在这神技面前都会被神之力量所摧毁。所以使者虽然对其萧炎灵动沐尘此时的招式有所忌惮，可是并不能让使者就此主动认输吧。一道光柱从天降临而下，直至射向萧炎3人所在的方位。这一刀到光柱中所蕴含的神之力量足以瓦解一切，声势浩大无比。见到光柱所散发出来的神之力量，萧炎灵动沐尘3人同时挥出自己手中的最强之力——毁灭炎神，逆转大乾坤，大虚圣能。一尊3尺火影散发出无尽的毁灭之力，其中还有着奇特的焚神之力在毁灭力量中来回流动，融合了时间祖符的星空世界之中，比起之前的大乾坤更是深不可测。星空中更加的添加了几分神秘朦胧之感，其中的黑白之色不断的变化。大虚弥圣柱上散发出极为原始和世界的最初之力，让人定睛，一看更是一把来自于世界诞生之时的神兵利器一般，散发出原始的强大光芒。3道可怕的力量在虚空上掠去，与迎面来的强大神技狠狠地撞击在了一起。3种撞击的力量同时爆发而出，无数道流光直接在这片空间中彻底的得到的释放一样，朝着四周波及而去。因为双方的力量都过于强大至极，导致在对碰的时候无法彻底的摧毁彼此间的攻势，并以这种反射式的流光来化解双方的力量，犹如是天空上一道接着一道的眼花炸开一样。那画面极其的震撼与耀眼。毁灭炎神的火焰带着极致的吞噬、焚烧之力，将光柱上1/3的力量对抗在了一起。此时依旧是处于对拼的阶段，那3尺火影散发出无尽的火芒以及焚神之力，将光柱吞噬而尽。神秘的朦胧星空散发出无边的神秘威力，其中多种力量融合在消散在融合冲击在光柱上，强大力量被拉到极致的状态。一把似乎来自极神秘的神兵利器大虚弥圣柱上，两者可怕的力量散发出璀璨的原始和世界之力的光芒，不断的轰击在这来自神之力量之上。在双方力量的对碰之间，约莫过了一会儿，依旧处于势均力敌的局面，直接让在场的众人都是张大的嘴巴，眼神都变得难以置信起来。这神技竟然被最后施展最强之力的萧炎灵动沐尘给阻止了下来，而且竟然不分上下。神奇联盟的那2位随从都是震惊起来，在他们的心中，使者大人的这神技可以说是所向披靡的神圣存在，在这一刻竟然被打破了永古不变的定律。不仅是那2位随从震惊，就连神奇联盟的使者的神色都出现了首次的局面，竟然被这3道力量给抵挡住了我的神技。我还真是没想到啊，仅仅是3位大主宰巅峰的实力，竟然能够施展出如此强大的底牌，还真是小看你们了。即可如此，那你们就荣幸的在这巨天光中陨落吧。使者说完，双手对着巨大的光柱隔空紧紧一握，一道来自天际之上的沉闷之声传入萧炎3人的耳朵中，旋即整个光柱开始无限的被放大，光芒瞬间吞噬了毁灭炎神、逆转大乾坤、大虚圣能，包括萧炎灵动沐尘的3道身影，都是被这突然被放大的光柱之芒给笼罩而下。随着3道身影被光柱完完全全的吞灭后，场外的那些众人皆是眼神一凝，又暗淡了下来。古霸界和大元界的众人皆是对着那一处天空响起惊呼声，整个身躯皆是颤了颤，但是却无能为力，因为那道光柱太强大了，其中的神之力量可以摧毁一切事物，就算他们前去也是一个下场，那就是死。就算是天元界还是天星界，都是感到一股惋惜。刚刚他们3人的力量足以抗衡一位准神释放出来的力量，但是这样的天赋经验绝伦之人，今日依旧还是陨落在这神迹下，可惜了。王熙嘴中喃喃，本来还想着好好将这来自下等级世界的守护者带回天元界，好好磨练一番，日后肯定会在第2等级的那些天纵之才中脱颖而出，成为大纣中主宰一方的势力也说不定。只不过现在也只能想一想了，因为神器联盟的使者实在是太强大了，就算自己借助着神器力量也无法将其击败，更何况是他们。所有人都觉得萧炎等人在这道神迹中陨落了，但是坐在莲花上的白发老人则是不然，因为他刚刚在萧炎身上的感知应该没有错，那股极其神圣隐晦的力量应该就隐藏在萧炎的体内中。白发老人的那双白色莲花之眼
依旧看着那光芒之中，似乎看到了什么一样，也或许白发来老人在期待什么一样。难道这一次对战神指联盟的使者萧炎、灵动木尘三人又败了吗？曾经在千元界叱咤风云般的巅峰传奇人物，来到了大纣之中，就算是这等一方世界的传奇人物，在联手的攻势下，都是接二连三的吃了败战，足以说明界外之咒的那些对方强大至极。大纣中的强者真的太强了，自他们三人在击败天邪神之后遇到的敌人，都是可以将他们三人彻底的击败。在这光芒里，有着一股神之力量正在吞噬摧毁其中的一切生物。萧炎三人的身躯无法行动，竟被光芒中的可怕力量牢牢的压制。一种神圣的力量开始彻底抹杀三人。这一次，我们不想说，我炎帝萧炎可没有那么容易败。三人被这道神迹的光芒笼罩在神之力量的冲击下，就算他们有着帝炎、祖符、原始法身护身，都感觉到了死亡的气息。萧兄，看来我们还是败了。我以为融合第9道祖符之力便能够击杀准神境的神，看来之间的差距还是很大。灵动双眼微闭，但是嘴中有着喃喃细语声。不远处的牧尘露出无可奈何的表情。就算他们再怎么施展更强的力量，依旧无法击溃那股神之力量，因为神迹中的那股力量已经超越了人类的极限，超越人类的极限力量就能击败对方这道神迹之力了。萧炎的意识开始变得模糊，但是下意识还是有着微弱的理智意识。就在萧炎三人即将彻底消失意识之时，萧炎体内深处的焚诀之力开始蔓延至萧炎身躯，金色的气流开始流淌至血液和骨骼之中。随后一道苍老的声音久久地响了起来：萧炎，既然焚诀选择了你，那么我便助你一把。这是焚诀空间中的焚老说话了，他竟然说要帮助萧炎一把。萧炎即将消失的意识在这一刻竟然急速地恢复过来。萧炎便是察觉自己体内有一股浩瀚磅礴的神秘力量开始渐渐地苏醒。这股力量就算是萧炎都觉得有些恐怖可怕，因为这股力量犹如是来自整个大纣间的力量，将整个大纣间的力量都存储在体内的话，几乎是不可能的事情。这股力量时，任何人的身躯都无法承受一星半点的。萧炎感受到体内的这股力量开始在各个部位诡异的流转，虽然诡异，但是确实非常的井井有条，看似凌乱的行动轨道，确实蕴含着天道之法。这是一股什么可怕的力量？我的身体！萧炎此时意识彻底的恢复过来，就算是光芒中的神之力量，在此刻都无法靠近萧炎身躯一毫。难道这就是焚老的力量吗？萧炎有些疑惑。从开始就觉得焚老应该不是简简单单的焚诀之灵，能够将这股可怕的力量蔓延至萧炎整个体内，足以说明焚老是一位极其强大的存在。至于强大到什么程度，萧炎也不是很清楚。刚刚从焚老的那平淡自信的语气中得知，想必至少都是超越了准神境，或许已经纳入神列当中的一方神奇。此时的萧炎所散发出来的气息已经达到了准神境，而且还在不断的往上面急速飙升。这继续往上飙升的可怕力量，必定能够让萧炎达到传说中的那神奇之境。但是因为人类的身躯无法装下神圣的神之力量，如果一旦身体无法承受这股力量，那么等待萧炎的就是肉体毁灭，直接会被神之力量所吞噬。所以想要容纳神圣的神之力量，必须要拥有一个可以容纳这股力量的容器，比如神骨。只有在自己的体内种下神骨，便可拥有神之力量，提升自己的一个全新境界，成为一方神奇。但是焚老这次的力量虽然很恐怖强大，但是萧炎有着焚诀功法，自然会化解一丝神之力量带来的反噬。而且焚老这次提供给萧炎的力量可不是一般的力量，这是一股可怕至极的灵魂力量。正确的说，这是神魂的力量。神魂乃是超越神境灵魂的更高层次，也就是说，自身的灵魂已经超脱所谓的灵魂境界的桎梏，成为更神圣、更高级的神魂。就算一些已经纳入神列当中的神奇，都没能将自己的灵魂蜕变至神魂，那是因为神魂是一种更高存在的标志，也可以说神魂是超越序列神的一个神奇标志。如此说来，焚老的实力恐怕已经超越那所谓的序列神，达到更高的神旨境之中。序列神已经是一个创造万物生灵的神，但此次焚老借助给萧炎的神魂力量更是恐怖至极。那股强大的力量不断的在萧炎体内渐渐散发，整个身躯赫然已经被金光彻底的包裹。在金色光芒浮现之后，一股极为强大、神秘而又奇特的力量开始被萧炎彻底的掌控。萧炎感受到这股无尽的可怕之力，竟然令他的身躯都有些膨胀起来，并且随时要爆炸出来一般。萧炎，我借助给你的神魂力量非常强大，以你如今的实力，恐怕无法长时间使用。如果等你收服神火，让其神火更为可以容纳神魂力量的时候，你就可以获得长时间利用我的神魂力量与对方交战。所以这一次，我需要你一招内就将神奇联盟的那位使者彻底击杀。焚老的那股散发出无比自信的声音传入萧炎的耳朵中，第一时间，萧炎的表情有些诧异，因为一招之内想要击杀一位准神境的神，就必须拥有真正纳入神列之中的神奇才行。但是感受到自己体内的那股可怕神魂力量，足以能够用一招与之击杀。在焚老施展他那强大的神魂力量下，萧炎的双眸一睁，原本黑色的瞳孔竟然变成了金色，仅仅是这双金色的眼瞳都是透露着无比神秘的深邃之感。一股强大到恐怖至极的神之气息从萧炎的体内爆发而出，金色光芒瞬间驱散了使者的最强神迹之力，三道身影直接出现在众人的那惊骇的目光之中。尤其是神奇联盟的使者，他的眼目更是难以置信，这究竟是发生了什么事情？要知道，他那神迹虽然在神迹等级是小神迹，但是其威力足以能轻松抹杀准神之下的主宰者。
而这一次却是发生了意外，不但没有抹杀掉萧炎3人，反而自己的神迹之力竟然被对方瞬间瓦解，不带一点的残留能量。是萧兄，他们没有在神迹之中被抹除陨落，太好了。此时，郭元峰以及古巴威等人都是在第一时间松了一口气，他们可是亲自领教过这道神迹的可怕之处。可是萧炎他们3人竟然能够在这道令他们无法抗衡的神迹之力下生还了下来。天元界的王熙则是没有说话，甚至他的眼神在此刻变得更加的凝重和震惊。他震惊的是，此时的萧炎身上所散发出来的金色能量波动，竟然达到了前所未有的可怕程度。萧兄的这股力量是……王熙对于这股力量似乎有些了解，但同时心中有着1万个不解。而远处的神器联盟使者早已没有了之前的那股浩荡之气，那股高高在上的姿态显然被萧炎身上那金色光芒所散发的力量给彻底的震慑住了，声音都变得有些颤抖而恐惧，嘴角抽搐了一下，自自语语的说道：“这是神魂力量。”灵动和沐尘2人的意识即将在消失之际，却被萧炎的这股神魂力量给拉了回来，瞬间让其2人的意识恢复正常。灵动、沐尘2人目光凝视着不远处萧炎身上散发出来的可怕力量，竟然连他们都是惊叹不已。萧兄的身上似乎发生了变化，那股可怕的力量究竟是什么？萧炎的瞳孔迸发出一轮金光之眼，这股可怕的力量在萧炎那操控之下，将这股神魂力量全部凝聚在自己的右拳之上。今日就是你陨落之日。萧炎低沉的声音响起，脚步重重踏出，直接轰出自己这可怕的右拳之力。这一拳竟直接击碎了这处空间，空间的裂缝当即浮现出恐怖的虚无之力，从这空间裂缝中狂涌而出。但萧炎的身躯同时进入了空间裂缝之中，随后空间裂缝又恢复如初。只是萧炎的那可怕的一拳，竟然随着空间裂缝的恢复，竟然消失的无影无踪。天空变得非常的平静，但是神器联盟的那位使者以及后方的2位随从可没有那么认为，特别是使者，因为有一股从来没有过的危机感觉，此刻正在他全身上下蔓延开来。可恶！一直处于居高临下姿态的使者，终于在这一刻破防，神色变得极为的凝重以及恐惧。使者将自身的全部力量催动到极致，形成一个极强的防御罩，一位准神全力凝聚的防御罩，就算是同等境界的对手也无法攻破这等防御。